只想听歌哎、欸。大家早安。啊！早安，早安。说到孵蛋，怎么了？你孵到什么了？你孵到了什么？你有孵到6V， 但不是母的，对不对？有红线比较好孵了吧？因为一开始前面，我相信你一定是不懂，所以才会跟你讲很多东西，不敢讲太多啦。那只是先跟你讲说，首先先互补嘛，这样子。家里没大人的，可以光明正大偷懒了啊！来来来来，今天要但边看国家地理，那边聊天吗？不行啊，那个声音会露出来啦。但我要另外抓一个音轨什么出来的，我怕我没弄好，下次直播完全没声音。对啊，没事，等这个按完我想要播歌来听啊。呀，没有，有公姑，干清一色公的，水啦，来哦，音乐 ，BGM。好，那赠我狗狗跟兔子，很好啊。纯音乐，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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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音乐会太大声吗？有盖过我的声音吗？今天睡到11:30，哎，哦，影片是昨天半夜剪的，然后就是蟑螂的那一部啦，就蟑螂那一部是半夜剪的，哎。啊，然后今天不是高校影片啊，啊，灯光，根本不能连线，为什么？队友捡什么东西？道奇，快你去抓一只小山猪，快点让它进化。哎、欸，这会不会太过分？谁借我一下？太过分了吧？要我去抓是不是？
只有艾姆利多借我一下。你可以哦，好啊，霸王借我。我们到七七八，好可梦。早安，佳琪早安。嗯，刚刚说早七七吗？今天不会开太晚啊，今天想要等一下再回去躺一下，然后晚上继续开，来开个深夜台。这个报社记者太过分了，那骂完这边等我一下哦。喂，哦，哎，还好，目前收集全图鉴在电脑里，报社记者难不倒的。我只把那些比较难抓到的留下来，不然我觉得早晚反潮雪球，不然早晚会你家金色老鼠是华丽大赛全满吗？还是一个帅气满球？当然是希望全满啊，他是金色老鼠诶、欸、他怎么可以只一个满而已？对啊，所以我是希望他可以全满啊，你有办法的话，不然就尽量嘛，让他好看一点。给他看看。对啊，妈的，击败人。而且昨天给他看小福蛋还只有精灵球而已。今天是快乐星期五，你很快乐吗？很快乐就很好啊。哦，不行，我现在啊，原本比较困难，我再试试，因为只能吃十二个，对啊，就是因为只能吃十二个啊。没有，我说不能全满没关系，就是尽量让它全满嘛。要怎么刷五到六 V 比较快？你如果是五到六 V 的话，那但是两个六 V 啊，刷六 V 这东西本来就是运气啊。你通常敷到后面会卡在五 V 很久，五 V 四 V 很久。就是你要让两只5V 去刚好撞到彼此有的那个满 V 的地方，那最后一 V 就是骰子32/1，嗯，好，如果你要5V 6V 这样的话，当然是两只6V 啊，你一个 5V 一个 6V 还是有机会碰到 4V 啊，还是会有4V 到 6V 在跑，那两个 5V 的话会有 3V 到 6V， 知道两个缺陷的，然后再塞到一个缺陷、欸、所以孤单就其实蛮挫折的，但也不要太挫折啦，反正游戏就这样。夜月安安，以夜月
如果今天敷到的话，我们去连锁小火马吧，就先休息一下，去锁个小火马或帕奇利兹。帕奇利兹就自己用嘛，因为杰克之后也会自己去用一只帕奇利兹，啊，小火马是送给小雨嘛，他打招呼而已啦，没有怎样。目前最高二 V 抓不到高的，那跟你说，你现在主线通关了吗？你去找红线，红线在的位置你可以攻略找一下啊。说到攻略，靠腰，我昨天没去看那个啦，木炭的那个所在地。然后你首先真的生蛋就是要拿红线，没有的话去看攻略去找。那拿到红线之后，还有办法开始养到等级高的，不然你会跟我这嘎嘎一样，两只三 V 怎么升都是二 V。那如果你身上有帕奇粒子的话，他也有机会帮你捡到红线。你问号什么？妈，你那是跟你讲说红线这个东西，你那边问号我。麻薯，出来吧，又是这一批了。欸，如果等一下上厕所可以带着，我刚刚在地下抓月食。如果我去上厕所，可以带食物一起去吗？我家的帮我捡过一次红线，我的也有啊。因为我很怕说哪天突然红线真的被不小心放生掉，还是怎样弄掉的话，晚上你们离开后，我再找我的三 V 色尾血统。后来想到给小雨了，因为只有他。哇，那要叫小雨换回来吗？如果你要那只三 V 的话，还是什么？因为小雨应该是小雨不会练啊，只是拿来收藏。嗨，泡芙，你再连连看就好。你是今天吗？还是昨天？你不是昨天是血童子吗？我记得你是昨天血童子。你今天是戏法哦，哦，恭喜恭喜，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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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怎么又是公的六 V？ 给个母的啊！哎呦哎，给个母的，白痴，我看他毒聊，干，他没有整单。当蛋种了啊，哭了。啊，你超好吃的，你超恶心欸。没有啊，我昨天不是蛋，我是
我是喜欢他才去找的。哦，你是特别去找的哦。哦。伤透了你的心。哦，后来我受不了了，我去拿那个异国的百变怪拿来服了，这位太久了，我跑去拿那个异国百变怪来服，你们会原谅我吧？林安安，我是在想我下一只要哪一只啊？去全螳螂，我想要请阿亮帮我搞。如果穿山鼠设为施工的话，就只能冷藏了，然后就从箱子里面挑一只母的出来。等开放，开放钻石把六 V 百变怪抓过来。对啊，就只能这样子的啊。没有呀，我很怕我的卷卷的色尾就是公的哎，好怕哦、喔！我好怕哦、喔。花生最好吃，有花生，花生的麻吉吗？公母打架有差吗？没有啊。啊，我只想母打，怎么了？不然我不会练那么痛苦啊。路上随便抓到一只公的，很强，我就不。好吗？你今天如果孵蛋是随便六 V， 不用设围，公母随便他，那你很快就毕业了、啊，你就不会看到我咳咳一直在那边跑来跑去了。对吧、啊？今天设围的话，你孵到一只母的，嘿，它可以带在我的身上；公的设围，它只能进冰箱，就它自己选嘛。巧克力是永远的神，都马吉巧克力吗？有人被盗，好好好，你去忙。连锁不能同步比较烦 ，B 数不是问题，大不了。尽管我叫连锁不能同步，你说同步个性吗？巧克力泡芙还是巧克力吗？但巧克力泡芙啊，没有，宝可梦设定它其实很多，先排除那种固定母的那种，像吉利蛋，然后尼多那那种东西。啊，其实很多你们也注意到了吧？像你看御三家比例就是8:1，还是7:1忘记了，伊布也是嘛。那其实育的过程中或生蛋的过程中，也很明显发现男生比较多，对不对？对，所以其实有个技能叫斗争心的嘛，对吧？特性叫斗争心的，就是尼多系列有这个特性，所以一开始带着母的尼多，对吧？公的尼多其实会比较强。那再来，
再来后面有特性是迷人之躯啊，就是你只要被异性打到的话，他就会有他就会陷入着迷。不不到威吓，威吓不是你，你去抓一只母的威吓来开始养好了，因为你是不是公的？你 是母的，不是威吓啊，是那个是斗争心啊。因为性特性是继承妈妈有八分之二的几率啊，啊，总不是说五分之一就好，那时候就是八分之二，八比二。没有，然后有些不是男女比例是一半一半吗？可是我真的体感是男生比较多遇到的啦。想铺播客比过程好痛苦，看你是想要设尾的还是是要六 V 啊？六 V 其实一天就可以毕业了啊，你。你有一开始就有蛋种的话，你大概处理个四三趟，就差不多就有四五 V 以上，很快就出来了、啊。喜欢吃巧克力的真的可以试试看巧克力小笼包，什么东西啦，你知道之前巧克力就去我们一次很早期在聚餐的时候就点那个巧克力炒饭，店员还问他说你是认真的吗，然后他菜单里面就有巧克力炒饭这个东西，然后店员还说你认真吗我们都没吃过，我没吃过鼎泰丰呢。你要请我吃吗？波克比较好感进化，其实很快啊。你如果二周目过的话，你来，你先听我说，你身上给他带那个什么，安抚之灵，然后把它摆在第一个，那就去那个登沙镇外面去打个几只。大概把它打到死等吧，其实真的很快啦。我那时候是因为打训练家，等级冲太快了，导致说他要30等才进化。那如果你把它摆第一只，然后就是让他自己打的话，很快就有升级。主要是要怎么请你？你可以抖内我自己去鼎泰丰吃，哈哈，没有啦。等你长大吧，等你以后还记得我这个人，这个曾经给你过感情咨询的人，嗯，对啊，你也开始入坑了，恭喜恭喜，来哦。没钱钱，没事啦。而且你应该也是家管，应该也是钱也不多吧？就是今天花多少，什么多少的，
爸妈也是都会问。你没吃过鼎泰丰，我下次给你个机会，你要请我吃哦，好啊。可是鼎泰丰是去那边吃什么的啊？除了小笼包，有人说其实鼎泰丰是那边吃卤肉饭的、啊，是吗？就像肯德基是蛋挞，麦当劳是玉米浓汤，不，麦当劳我不知道。好，必胜客是炸鸡吧，还是什么？还是鸡肉的？哦，鼎泰丰吃炒饭哦，是你请我吃吧？啊，不是你请我吃哦。安安，听说炒饭很好吃，我不知道哎，所以是炒饭不是卤肉饭。担担面也好吃，我没吃过啊，你要请我吃吗？好啦，有机会我请你吃好不好？我就只请你吃那盘炒饭，啊，其他，我只付炒饭的钱，好吗？姜母鸭店点鸡不点鸭，没事。未来有人问你感情问题时，你可以分享你的经验。你是说什么？你们可以去鼎泰丰吃炒饭，这是我的感情建议，这样子吗？愿意请你吃炒饭的人，是鼎泰丰炒饭的人，那才是真爱，这样子吗？有人想进民生区可以借美纳斯，所以我现在是要跟你借那个啊。哎，我今天的我好像差明天后礼拜日礼拜六礼拜日的我的老鼠就拿完九个勋章了，还有一个要打华丽大赛。你懂你在开车边缘吗？我知道啊。我有幸运蛋了，我有去拿。我所以我是说鼎泰丰的炒饭，我不是说请他吃炒饭。你想干嘛？你想请我吃炒饭吗？来来来来来，等你来台湾，我们去吃炒饭。哦，对啊，你可以去那个去百代寺下面可以按摩，帮他伤几嘞。你想进？你是说民胜区吗？还是鼎泰丰？你可以请我吃，等我可以出国。你是说鼎泰丰的炒饭吗，雨莲？绿老鼠是穿山鼠哎，可以养吗？按错，看，真的是运气啊！可是体感就是真的是攻的好多、哦。我青苔，你的泪光柔弱中带伤。它也不是青苔好不好，它那个颜色不像青苔啊，青苔是快龙好吗？就不要真的生出来说很好看打你。那你这样说沙奈朵也是青苔咯，因为它的颜色跟沙奈朵很近耶。露露安，哎，好久不见哎、欸，好像没打日麻之后你就没有出现过，是不是？全国途径要靠朋友啦，自己一个人真的没办法啦。
鳄鱼安安。我昨天用玛丽露串四天王串到竹篮去，又太嚣张玩过头，被竹篮串死。啊，为什么那个罗斯雷朵会恶系招、会毒系招，又会妖精招啦？白目，太痛了吧！我在香港跟台湾都吃过顶泰丰，但觉得台湾的比较好吃。除非你两种游戏都有买。然后又全部解完二周目，对啊，没有他还好啦，毕竟他有在吐窝的话，吐窝很多有那个啊，都有图鉴，你可以跟他们借啊。你问有要互看版本限定神兽吗？现在这边有的话是火鼠吧？你是什么版啊？生应该钻石吧？钻石的话，你要跟火鼠魔，我们要互摸。甜蜜球老鼠吗？什么甜蜜球老鼠？没有，它是一般的球，这是什么球？看一下 ，IM， 对，它是仙姬球老鼠。你钻石。那你可以跟那个啊，跟火鼠摸，你们去旁边互相摸摸。好，可梦。好了，再摸两颗，我就去花园生。我泰国跟台湾都吃过啊，可是我分不出来哪个好吃。没有复制 bug 了，球变稀有了。所以现在的复制 bug 是只能在自己本身使用了，是不是？我好像有看到一个最新的 bug 是可以用那个，就在自己身上使用，然后不会消耗。然后我看完之后就关掉了。没有，主要那是看榜，留意一下有什么东西。不然每个观众来问，那个复制 bug 我知道，我都看过了。这样子。Coco。欸，泡芙，你的玄关真的都要走后门，很烦欸，你可不可以在大门开个斜坡上去啊？你看你家这条路，你家这条路有水母会蜇人欸，还有海鸥会咬人欸。志安安，好久不见，也没很久啦，好像前阵子才看过你。安安啊，啊，怎么今天那么乖？我没有怪，哇！对，不对，怪怪的，怪怪的。好了，来到泡芙花田了，会遭遇怪的玄关。对啊，哇，好多老面孔哦，好怀念哦。但是新老屁屁的聚会，来介绍一下哦，这是。滋滋是滋滋，然后露露是露露，哎、欸，没有、啊，露露是算是今年的吧，今年的观众吗？我记得那时候是因为打日嘛，还是因为诺英啊？忘光了，我要办多聚会了吗？啊啊，感觉很多人都没空哎、欸。只剩下一些有空的人，就是怎么说？以前是大家那时候像小鱼吧，那时候没有自己当老板娘还是什么的，那时候聚餐他都会，哎、欸，聚餐去台湾去台湾。现在小鱼比较难来了，线上聚餐，你是说每个人去点个东西吃来一起吃是不是？
那这个应该可以哦。来，现在大家每个去买个东西吃，零食点心。我们兔窝同乐会线上开幕第一届。太白痴了吧！同时舔 Uber， 哇哇，老鸡，你这个赞哦！哦，闪闪，对对对对对，闪闪啊，闪闪，对对对对对，想起来了。闪闪昨天生日哎，你有跟他讲生日快乐啊？他昨天不是有开生日台吗？想点进去的时候，发现他关台了。我刚关台，要点进去他就关台啦。浩福给我加持，念出咒语。闪闪妹妹昨天有开，我知道啊，有开生日台啊。他生日的第一瞬间，我就去跟他讲生日快乐嘞，够不够心？会不会有心？香菜的加持十分效果，完蛋了！你可以跟它是薄荷色的好吗？香菜的颜色不是这个好吗？你看清健口香糖的颜色也没有香菜那么脏啊！我一进来聊天室都在舔，泡芙怎么又变香菜了？那、啊、他就不要闪光啊，他想当。欸，泡芙，你敷到闪光的了没啊？香港的 Uber 要倒了，他做不下去了。为什么啊？因为香港人很喜欢自己靠自己买东西嘛。得得了，欸，泡芙，我私下把你练起来了。我放弃剪片再练你，你看69等，欸，不是70吗？哦，70可以。对，我很努力在练哦。不飞哪比较棒？还没啊，好难。对啊，新的绿老鼠我还在生。小雨安安。哦，最近真的也好懒，好懒得剪片哦，怎么办？我要暂时休息一下。我，欸，小雨，你是几号？你是今天打疫苗对不对？还是明天？你是礼拜六打疫苗，对吧？油花，哇，油花可以休息啊，休息就没钱了，想什么？没有啊，反正再过你刚打完回来，啊，现在咧手酸酸的，还有什么症状吗？你先去休息，睡醒再告诉我。那个粉色奶罩的凝多后真的不用了吗？不用啊，不用啊。我是一个美观兼顾的训练家，我是一个外貌协会。我现在很饿，在吃饭。好，你要叫芝麻喂你哦。你跑来听台了，我在敷色维的喷山鼠。欸，它是它的配色，没意外的话，跟沙奈朵的绿色是一样的。
看看你们这些人出现运气有没有加倍。哇，你也是早上打疫苗。哇，我就想说我是六号打疫苗，然后隔天如果不舒服的话，我就有理由说，因为打疫苗暂时没有影片可以出。波西帮我加持，我在大师弟说陆莉莉是不是不能生啊？对，陆莉莉是宝宝形态，她不能生。哎、欸，你要不要等那个啊后院啊志豪的后院？我今天是陆莉莉耶。好爽！刚刚去市场买了200块的卤味，卤味做卤味啊！那时候我打完第一季的时候狂喝5瓶水，那个谁，优花也是叫我打完第一季狂喝水。你想要潜水球的小宝宝，那你自己去抓。你今天是玛丽露，我应该没看错吧？应该是露莉莉吧？你星期一不是吗？没上课，没剪片了啊？啊？你星期一不是吗？没上课就没剪片啊？什么东西？不是，那时候是因为没有片可以剪啊。所以我那时候的收益是掉得很夸张啊！来，我去志豪院看一下。所以我在等那个啊，等小雨的症状啊，因为影月的话只是说他爆睡啊，没了，被爆是爆睡了，他去爆睡，每次打完疫苗都要爆睡，好恐怖哦！对啊，你看他们睡爆啊，我嘞失眠了3天，还2-3天吃不下饭。你会不会又不睡，睡不着？我在担心欸，我想说怎么每个人都睡得那么香啊，就我在那边失眠睡不着，啊又吃不下饭。而且还好那时候是有宝可梦伺服器陪我度过，不然我不知道干什么。应该也会睡死吧，不好说欸。不好说啊。欸，如果最近打应该会啦，因为最近开台开这么凶，应该是会很好睡。星期一不是高校吗？不是啊，通常不是打完第二季的晚上或者是隔天才会有效果吗？像哈季是礼拜三那一天是早上打，然后晚上天就是8点的时候才开始药剂发作啊，药效发作啊，药剂发作，对啊，再看吧。高校也可以早退啊，不可以。哎，说到这个，昨天我们发生一个很好笑的事情。我们昨天不是打他是还是10000多块钱吗？就40级等。然后昨天我们就多打了好几下，他就突然从40等变到60等。然后小雨那时候是亲眼见证这个瞬间，那时候笑，那时候快笑死了。不行，要用这一。我看很多人症状都没有很严重，让我觉得我是不是怎么了？你还年轻啊，你那么年轻，你不是你公司里面最年轻的吗？不要打警察了，不是哦，昨天警察干对，说到警察，我跟你讲，我昨天就是用玛丽露打到这只毒蔷薇，就我中毒。
啊不不，是我忘记什么挖沟，我的沙奈朵中毒了，然后去打了警察，警察第一个用防守守住了第一波攻击，结果我又继续中毒，然后他又用看穿守住了第二次攻击，我又继续中毒，他在那边拖我时间，我快气死了。昨天兔窝我有再稍微直播给他们看，欸，泡芙应该可以等一下啦，等有陆莉莉吧，看一下应该是，对啊，陆莉莉啊，后院有陆莉莉，你可以等等看，你就可以不用拿抽抽球了，而且你那边捕获失败是直接跑掉。啊，陆莉莉，你这边连锁还是不会让你跑掉，还可以连锁。看到快笑死，对吧？你发高烧加全身痛爆，然后还带我跑光遇，哇，你真的好伟大哦！我那时候打了第一季，因为我没感觉，可是看到身边很多人也是说真的很不舒服，然后就想到那天的你，想说你只跟我想说你手很酸。我想说，那你还要吗？真的不勉强，然后就带着我跑完20根蜡烛，妈，两个小时都这样耗下去。到底怎么设计？他的头上有6颗龙珠的啊？谁设计的？我今天是玛丽露哭啊，没事，你就等啊，就等等看嘛，然后就昏倒了。对，我还很怕你怎样，本来想打电话叫你说你还好吗？你还行吗？那就睡着了。阿鲁米安安，哇！又是老面孔，开心开心。我现在跑10根蜡烛就懒。我现在都是窝在那个哪里？现在不是有个挂机点吗？挂在云野的那个萤火那边挂机，然后挂到不能吸之后，然后谁？雨林带我去吃那个雨林的蜡，看雨林带我去。不是这个桌子吗？那边有个那个桌子，然后时间到会喷东西上去要烧它。我挂到那边没有蜡让我吃。疾风的声音低沉有磁性，那是低沉吗？那是有磁性吗？你是不是很会说话？我是不知道怎么比喻啦，哑哑的。哦，我的天！我的第一季打完第10天才开始发高烧，哇！你应该只是单纯感冒吧？啊，对，然后你要把波克比摆出来跑哦。他们不是说走250步加一吗？加一亲密度，你就让他跑。小燕安安，我第二季上星期打完，隔天发烧。你两季都发烧，哦，然后隔一天才有心悸现象。我的天啊！你们是语音呢？对，他们是语音的啊。因为昨天想说，哎，雨恋在耶，然后就点进去跟他们聊天。我忘记昨天是问什么东西。昨天是问疾风那个吧。那个果实的东西，不不不，宝分啊，分宝，分好，不用好啦，你在这边也可以啊，在这边是只听得到我讲话，在语音群的话是听他们讲话，你选一个嘛，他们就常常可能私下偷追我，我就冲进去这样子，嘿，尤其是那个秀秀。那个秀秀最常那边偷嘴我，然
然后我一进来就马上关麦。就刚刚念都有宝分啊，宝分！哎、欸，每次我都讲分宝，分宝到底是什么东西啊 ？Q 宝，我今天不想上班，帮我跟主管请假。宝分这个东西应该是第三代就有了，对不对？因为那时候我记得看特别篇。不是那个谁有在做宝分，有时就想听听他们的声音啊，就很好奇啊。帮我现在进去啊，疾风，疾风去 DC， 来，我现在给你听现场的声音哈、啊。疾风 DC， 你要听谁的？嘎嘎火鼠现在在 DC 里面哦，有没有要自杀的啊？公神哦。公开处刑不公审啊！又是公的，动，又是个蛋种。没有哎、欸，哦，三代是能量方块啊！哦哦哦哦哦哦，记错了，抱歉。哦，懂了，懂了，懂了。工作中不能进 DC， 啊，没关系，没事，没事，估计开到五点吧，五点去看昨天抓蟑螂的影片，我还有那个丢宝贝球的那个特辑，咻咻咻，想问一下孵蛋的宝可梦感情不好，能用什么道具？孵蛋的宝可梦什么意思？想问一下，孵蛋的宝可梦，你是说孵蛋？你是说这一只吗？还是你生出来的感情不好？没有，刚生出来的那个好感度都是固定的，好像70吧。我等等应该会挂着睡觉，好啊，你听我声音睡觉啊。你。首先，你有没有这个道具叫做安抚之力？不然按错，抱歉。尤花晚安，你先休息哦。这个安抚之力，你挂上去之后是极大增加它的亲密度。那可以的话，就是你把它摆第一只，然后去打怪，打死的话会加，升级的话也会加。如果你想要等低的时候升级，就是尽量去打等级低的嘛。像比如说我刚升出来的都是五等，对不对？那五等你就去真杀阵，那外面打母克鸟那些东西，然后可以的话也把它摆出来，然后或者带它去按摩。他是说是很难出蛋，感情不好，那是蛋的种类还是异国会改善？哦，是这个问题哦，白痴哦。他说感情不好、欸，哎，哦哦哦，你是说问老爷爷？他说感情不好哦，对不起，那个我懂了，那个感情不好，你不用理他。感情不好的意思是，你是这两只宝可梦的主人才会感情不好。那如果你今天是跟朋友交换的话，他就会说感情还不错吧，还是什么的。对，那如果是异国的话，就是比如那个不同语系的，比如说这只，我像我的穿山鼠是我的，然后穿山鼠的另一半是别的语系的，他们就是说感情不错。然后小雨他应该是指这个啦，指那个阿北，阿北跟他讲说感情不好，没事啊，那个他还是噪声，你不要理他。他还是会疯狂的生蛋给你，嘿。你是百变怪加小蝎子，那没有啊，主要是这两只宝可梦是不是你亲手抓的？如果是你亲手抓的话，
那感情不好是很正常的，所以你可以就去换一只别人家的百变怪或是蝎子给，嘿。孵不出蛋，说两只，对啊。如果你是放了两只公的，或是这两只根本生不出来的话，他就会说他们去各玩各的。像我刚刚我稍早就遇到，就是我用百变怪再加尼多纳去生，他们就说各玩各的去了。那我才想到说，哦对耶，尼多纳跟尼多后是不会生小孩的，所以我就赶快去再搞一只尼多啊，我用尼多朗去生出尼多蓝。然后其实尼多朗就够了啦，因为尼多朗跟尼多蓝都会生出这两只。然后那时候就出了这个乌龙，我想说奇怪，已经绕了七八圈了啊，蛋勒，去看了一下，他们各玩各的去了。嘿，因为尼多纳跟尼多后的介绍是说，为了保护小孩，他们就是提升的武力还是什么之类的。然后就是放弃了生育能力，对，牺牲的生育能力换来的是保护幼小的能力这样子。所以如果之前在玩伺服器的话，你抓到野生的尼多纳跟尼多后都是固定 3V， 你会觉得很佛，对啊，但是他们两个生不出小孩，这两只 3V 的不能繁衍后代。一颗中6V 的，恭喜！啊，好像开始降温了。当初我的波克比也是，后来去问各玩各的，才想到说要先进化。哦，人家还未成年，所以你现在就去拿安抚之灵去玩啊，就用安抚之灵去慢慢打。啊，或者是像小雨刚刚说的啊，就种一大堆亲密果实。像我现在在种一大堆啊，我现在主要不是加亲密度啦，是要把我的那只月亮伊布的那个改过来。如果我有金冠的话啦，我就把那只月亮伊布给重新洗掉。哥伦，你手上拿着什么东西？枪。你捡到了枪，对不对？啊，怎么是茄番果啊？我以为是枪嘞。有没有人要攻的穿山鼠蛋种啊？四只了啊！攻的啊！这母的比公的还要少哎，你看这边也都是公的啊，那送出去剩下丑丑球了，这叫做绿色丑丑球，这个绿色丑丑球，那我们还有黑色黑绿色丑丑球。啊哈哈哈！哎，小雨真的不要网纹球的那一只吗？吉多兰恩，发了之后才记得他的名字哎。你摸摸菇6V 都母的，你太狠了吧！哎，我觉得我们应该是要这样交流，有没有？你的队伍都要攻的，然后都给你母的。队伍都是母的，都给我攻的，所以其实是要我们两个跨平台合作，这边专出执事，然后扔给你；你那边专出女仆，扔给我。我第十九昨天抓到了啊，我知道啊，我们可以交换啊，我们可以交换啊。网纹球哎、欸，神兽哎、
你怎么可以用计时球这种肮脏的东西？你应该要丢那种就一倍的啊，200块的球啊，我纪念球啊。虽然我昨天也是在想说，计时球很适合你的配色哎，可他就打枪了我也不能怎么办。啊，你吃完了没啊？你要不要休息啊？你现在应该很想睡了吧？还是你哦，我吃不饱，我吃不饱，200块不够，芝麻去帮我买东西，比黑暗球好吧？对啊，至少网红球丢出来是什么效果啊？都丢过一轮了哦，所以你是那种短盘系统是不是？来，我们先从普通计时球开始往左边推。我其实昨天也是这样子，可是我发现说不行，我身上还有潜水球跟就是干果球。哦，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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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就跳跳跳啊，怎么下一个是黑暗球了啦？要不要休息啊？你不要硬撑欸，你不要为了看我的台去抵抗那些疫苗的病痛，为了我，我跟你讲，礼拜一就换我咯。我礼拜一是早上打，对，所以中午就开来跟大家回报一下，我目前可能说啊，我看到了幻觉，现在画面好多花在飘，怎么会这样子？花花绿绿、紫紫红红的，然后后面有一只红色的鸭子在跟着我跑。你等等不舒服就睡爆。哎，他色尾是什么啊？艾瑞吗？艾瑞鸭嘴宝宝啊啊！鸭嘴宝宝啊！哎，开始变天了哎！今天是2:30就要死了，快3点。昨天是2:30，昨天是3:30。降温啊，不是变天啊，很屌，鸭嘴宝宝。哦，鸭嘴宝宝是咖啡色的哎，又是大地色哎，棒哦！打得很早，对吧？啊，你还没睡哦。我等下 Q 小雨 ，Q 不到他就睡着了。等下可能 Q 到一半，等一下再睡觉，不要吵，不要吵，芝麻不要摇头发。芝麻，我说不要咬头发了，芝麻。昨天是不是有人喊热？你要不要来试试看我家的温度？白天要开电风扇，晚上要开电暖气，要不要试试看？鸭嘴颜色怎么也是粉的啊？对呢，要看一下进化型哦。进化型，进化型。那鸭嘴火龙欸，鸭嘴火龙，暂无图片，为什么？第七世代没有，第六世代骗人哦，没有图片。哎呦呦，鸭嘴火兽怎么好粉哦？哇哇哇哇哇！鸭嘴火兽好粉哦！看一下下一个，下鸭嘴颜色，我看一下哦。哇，好粉哦！哇，怎么那么粉啊？哎，他这个粉，我是稍微能接受，可是它太粉了吧，粉红色的元素太多了吧。你日夜温差大，很适合种瓜类的，可是瓜类，西瓜这东西在寒冷的地方不适合它，要越热它才会越甜。对吧？嘟嘟。哦哦，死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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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换下一页了，换下一页了，下一页的我，仿佛在唱王心凌的歌。我现在留的这只母的是啊，我要留一只非常好的特工，非常好，不然就特工。特工不怎么样的留下来，
不是说混乱打自己是看特工吗？所以要留一只特工不怎么样的下来。好，我怎么会放正中间呢、啊？哎呀，话说小野夫迷你龙有出现色尾吗？没有，他没有想要色尾，他也没有附到色尾，有的话应该也是会扔给我们。想到最早之前伺服器，我就扔了，我附了两只色尾，一只送给魔口。混乱打自己是悟空哦，啊哦，好，那完蛋了，我还是拿高一点好了。你现在孵蛋都没孵到色尾，你现在想要孵哪只色尾啊？我这只也孵了两天了、欸，昨天一大早就在弄蛋种，弄不出来，然后弄到是准备开台前才好，我也弄到一只，我觉得拼色尾太累了，妈，这就是。你想哦，如果我今天不拼色尾还是什么的话，那我其实这个游戏大概前几天就不会再开了、欸，对吧？优化，那就是如果你今天没有一个动力在，那其实这款游戏很快其实就毕业了，跟我之前新入股一样啊。那时候新入股有人就说，其实大概玩两个礼拜就结束，你怎么还可以玩一个月？不是两个礼拜啊，大概一个礼拜多就毕业了，就差不多了。那我怎么办法撑到两个？一个月，而且还是每次都开台八九小时。色尾是最后难关，没有啊，就色尾加六 V 啊，色尾六 V， 然后啥？然后还要对的性别啊，性别要母的，再来是个性，色为六 V， 个性性别，还有特性啊，个性不用啊，个性是锁住的，是特性啊，讲错了。对啊，我现在色为只要母的就好了，我管他是攻击将还是什么，就照练，反正吃金冠嘛。啊，设为公的，我没办法剪鸡鸡啊，会哭欸，鸡鸡剪不掉欸。我再来还想要孵的三只是虎虎嘛，娟娟的跟大蛇背。大蛇背会想练，是因为它可以打掉气势皮带跟结石啊，而且又可以撒灵。现在有特性、个性，还有 V， 都能调了。什么东西？现在特性、个性、V 都，我知道有胶囊啊，有金冠啊，金冠啊。遇到卷卷人会火焰拳打死他啊！不不不不，抓起来给我，第二抓起来给我。要是性别系统有就好了。第二。抓给我，不是打死他，抓给我啦，讲错了啦。男的，不，我要拿来遗传技能的，我要传蛋种的，我要传蛋招，就是我可以让我下一只的卷卷耳学到火焰拳，因为我要让他学三拳嘛。然后我就是要去找，
因为现在我去维基看，就是遗传那边都是宝可梦头的样子，所以我不知道是哪些可以跟他生。没事啊，那不然我自己地一下找吧，我自己找自己找自己找。对啊，我就想要刺甲背啊，而且又是那个连续攻击，而且他普特哦，就连续攻击了，哎，很棒哎。我想要刺甲背啊，而且刺甲背色尾是水蓝色的。看一下哦，有戒指吧？甲背，我怎么每个都是水蓝色？因为我也比较偏爱水蓝水色那个，就蓝色白色搭的那种宝可梦。我看一下哦。是甲背色哦，不是水蓝色啊，是蓝色的，对吧、啊？我觉得蛮好看的，所以你在地里找的，对，那咳咳那我生完这位，我要去地里找卷卷耳抓咯。啊，你有抓到吗？你没抓到的话要跟我说，我自己去抓。就是卷卷耳可以学到三拳啊，闪电、火焰、机动拳。对，然后这是要拿来育种的啦，就是我下一次如果要练卷，要搞卷卷耳的话，我要搞它，嘿，要搞的话要让它学这三个拳。哦，你有抓到、哦？那晚点跟你要，我可以用一只5V 不不不6V 的穿山鼠跟你换吗？有没有觉得很划算？ 6V 哦，可以拿来担当蛋种哦。看一下它是什么的哈、哦，它是。陆上群，陆上群可以用在伊布身上哦，很棒哦，有没有想要？都可哦，那看来你不是很想要哦，可就可，不可就不可，可不可？哎，不过讲到可不可，那个学妹真的很有心哎，她说她走到我家大概15分钟。我说不行啦，15分钟还是很久，都没关系啦。那要不要我用一只甜蜜球抓一只卷卷耳给你？可以啊，你白玉的玉是玉佩的玉啦，那你就抓一只母的给我吧。不过一定要带命带，命带是什么？10%那个的吗？10%几率？可是那个会断吗？那个会破掉吗？还是只有气势逼带才会破掉？老鼠五安，林泰森安安，哎，没人提醒我，突然想到，太无情了，没人提醒我，我绕了那么久。没发现，没事没事没事。打对战塔都不会消耗，但一般的话应该会。你说打道馆或是一般对战吗？满血受到致命一击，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谁啦？那只松鼠又在我图架上，一直有松鼠喜欢在那个我的床头旁边，一直在那边嘎嘎嘎嘎嘎嘎嘎。可达鸭色尾是蓝的，可是我不想要可达鸭。塔塔的话，果实都不会消失。好、哦。你的床头总共，应该说船旁边的那个啊，我的墙壁是铁皮啊，然后常常会有松鼠在爬那个铁皮上去下去，或是在不知道啃什么东西，咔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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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一下，我受不了，它好吵。
裤子里有松鼠，是吧？是裤子里有蛇吗？看看我的大眼蛇。你这边常看到松鼠在电线上爬啊？松鼠还有时还会在我的车垫上面，不知道干什么嘞。我车坐垫上面都会有松鼠咬过的东西，我的床头外面有松鼠。嘟嘟嘟嘟！哦哦哦哦哦！哦，有，那我印象了。你怎么还醒着？你现在很困，你现在很想睡。我怀疑你在开车，但我没有证据。我就是在开车。我就是在开车，好吗？我还在骑脚踏车。你是听到背景的鹦鹉叫声了？现在叫的这两只就是那两只啊。我爸难道都没有想过，当时养浅浅的时候有多吵？因为又带了两只浅浅回家，同一个品种。然后还会咬人。哎，我发现其实他好像不会咬我了，因为前天我不是说我在追着他们跑吗？因为他们那时候也飞累了，然后那时候先抓他们的时候我是用抱的，就是先用手捧起来，哎，跟那个肉捧一样，那个捧起来，然后捧起来的时候我是用手指头去摸头，然后跟戳戳他们的脸颊。所以现在有三只钱钱，对，现在有钱钱钱。能力值要怎么看几 V 呀？你只要看非常完美就好了。非常完美就是 EV。大家都看到凡星在开车，除了开车还当花丛老手。什么叫花丛老手？他应该打完了吧？他都在地底遇到火焰拳了，还是？不用一周目也啊，对呢，你是刚玩对不对？对，你要打完一周目才有。我嘴唇流血了，哎，好痛哦！好像是太干的那种流裂开的流血。哦，是血，是血，是血。就这个，你要打完一周目。首先，你先打完一周目啦，因为流程有一点小复杂。有看到 HP 太完美了，太完美了！你这个要打完一周目才能开启的，开启这个视野。哎，你现在先不要理他，你现在就不用理。反正一周目的话，那些道馆馆主也没有说在练努力值，或是他们有几 V， 他们也是很烂。对他们，你就不用管这个，这个你照样打就好了。哎，不对。哎，你抓好了吗？不护唇膏，护唇膏那时候我跟你讲，我护唇膏不能放到夏天，我放到夏天，我的护唇膏怎么变成异化的？我的护唇膏是异化的护唇膏、哦，我就连小护士那时候点点买了一大罐很大罐给我，因为我那时候很容易受伤，他叫我常擦药。然后结果那时候夏天一到的时候，他帮我擦药的时候，我说不要不要，那个会爆。我说怎么了？他一手滑下去是整个变成汤状的。小护士哦，就很热啊。所以我家其实护唇膏活不过一年。那个企鹅来，我们交易。哎、欸，不对哎，你还没过一周目，要不要我随便抓一只给你啊？我怕，还是你要用，我怕会影响你游戏体验。那你买凡士林好了，就那种，就你知道不是那个吗？什么非牛顿异体流体吗？你想一下，我的那个东西就是这个东西，它在冬天的时候会变硬。夏天的时候会变暖，它就是水。
可以冰起来。你也讲得很有道理。欸，企鹅，我还是抓一只随便的给你好了。我怕影响到你游戏体验。看你啊，你要吗？企鹅，呼叫请回答。你想要5V 的穿山鼠，还是我随便丢一只给你？哦，随便。好是什么意思？请问猎咬要什么性格？我一律建议，固执。我对我就是怕破坏游戏体验啊，所以我才会跟那些说，像那个谁，栗子，我要给他的也是跟他讲说，你先不要带，看就看你啊。如果你想要舒爽的过的话，你就带这只去打。爽朗哦，好吧，他们都爽朗。那企鹅来吧，我们你会交易吗？你要先去交易中心下面，然后用密语，因为你不能交易，我会哭哦。猎咬没有爽朗以外的性格，不行，要让他胆小。爸爸，等等，好，我等你。我要等 M 啊 ，M 你抓到了没？母的，什么木瓜霜？我真的没用过了，因为那罐小护士现在还在我的电脑桌旁边，已经用了3年了。它现在的进展大概连1/20都还没擦到，因为我这2年变得比较不那么容易受伤了。啊，你在上班呢，跟我哭，你在哭，你先不要敷那只啦，没有没有要敷啊，我先把它存下来，我没有哭，没有，我没有敷，我觉得它跑出别人的不太妙，是哦，你怕死，你先把对方打死啊，哦，我刚刚是讲固执吗？哦，抱歉，爽朗啦。抱歉抱歉，我现在脑中就只有内敛、固执、爽朗三个选项。那我刚刚是想到我的卷卷鹅啊，那我卷卷鹅要固执还是爽朗啊？其实卷卷鹅就是很怕格斗啊，怕被打，怕被打之前要先打别人，好像无法哦，没关系，那我自己抓，没关系啊，感谢，感谢企鹅，感谢感谢感谢。继位，对不对？啊，没记，这次没念错了吧？继位安安，放生。那我这群就放生啦。那继续，通常内敛、胆小、固执、爽朗这几种互换而已。对啊，我现在只记得这个。然后什么慢吞吞是速度真的很慢吗？没有，那只是他的性格而已。阿素105防狼，如果防御比较高的话，我才会选。零零，就是墨吗？胃吧，是胃吧，未来的胃吧。哎，干，不要欺负我，真的。我记得上次我是因为聊天室太小，叫错名字，叫很多次。不过长耳兔没黑丝就可惜好多了。对啊，我就觉得这一版没有报恩跟黑丝长耳兔就觉得很可惜。不确定问别人，是胃，我就是胃啊。哎，细胃，出来讲话，本人是未来的胃哦，你看。我上次就已经叫错了，因为我真的最怕就是叫错别人的名字，所以通常我会很努力去记。
我会把我所有的脑那个什么脑袋里面的记忆空间拨出来给他，我会删掉很多没必要的资料，比如说疾风案的 ID 或什么东西，然后去记一下新的观众的名字。这次是喂，哇好，王婆，这是丁，不是喂。你是在讲那个吗？反正我是虎姑婆啊，婆婆。欸，我发现迪士尼里面有一部影片我没有找到，欸，哇，我觉得好可惜哦。小时候是看那个光碟，对吧，卡带的。那个只能在别的平台看，因为我之前前阵子有看到，那时候看得很怀念。他叫唐老鸭当大兵，就是唐老鸭去当兵，然后里面发生一些也是蛮好笑的事情，那时候看得很怀念，所以那时候才会知道说为什么外面都是说什么坐在里面削马铃薯。哪影片？哦，当底位啊！是谁先动手的？哦，那很旧了。哇，你看过？哇！我最喜欢看的是他那时候是那个他们要露营，就是行军可能几百公里远，然后那边扎营。然后就是有印象，就是他在用那个帐篷弄不起来，没弄起来的话不能吃饭。然后他那个牛排那些东西看起来就好好吃哦。然后就当他好像弄帐篷弄到快天亮的时候，好不容易弄好准备要睡觉的时候，眼睛一闭下去的一秒钟，然后他们就是天亮了嘛，要开始行军这样子。我蛮喜欢看那一集的。可是我比较讶异的是，怎么迪士尼里面看得到国家地理频道？我那时候看到很开心，因为你知道我就很喜欢生物啊，很喜欢动物，所以那时候就是小时候生物课跟自然课，那会那么强，就是因为都在看国家地理频道。就连白蚁用蚁酸这个东西。那时候我们老师也是说，同学哦，那时候应该我讲过了，同学，你怎么会知道乙酸这个东西？我说我看电视学到的啊，因为那时候我们学校有白蚁，然后就有同学说什么他们是吃那个啦，是吃木头没错的啊，什么之类的。我说没有，他们是用白蚁乙酸分解木头，然后得到的营养嘛，讲一大堆。啊，警官不是皮特吗？对，就是皮特啊。可以跟我交换吗？你现在在敷内练的拉鲁拉斯，你要换什么东西？你要换穿山鼠哦。你在思考买，就是想看国家地理频道。他，我看一下他现在里面有多少频道，因为他现在有。看，我先跳出，看到一半。他国家地理频道目前有的应该够你看一个礼拜吧？哦，没有，有很多就是他有什么类似什么动物医、动物神医，然后你动物神医进去有很多。哦，还有第几季耶？哇，小雨买了啦！我稍早是在看那个杀人鲸的那个杀人鲸的故事，他刚才按到了，可是找不到他片单里面有什么。这个他没办法荧幕分享跟截图，你只要用截图的，像 LINE 的或是
那个 Windows 内建的那种截图，对不对？你截下去的时候，它画面是黑的，然后你荧幕分享的话，画面也是黑的，所以它很可惜啊。不然小雨你来我家好了，要不要你来我家，我分享给你看，我不会对你乱来，你不用放心，你不用放心，你不用担心，对不起。小雨来我家不用担心，哎，我们一起，我们可以一起看影片里面的猫后空翻。哦，我只是因为他主频道里面所有哪些影片。哦，对啊，他就是有什么星际大战，然后还有什么迪士尼、皮克斯，还有，哎，还蛮多的，有些我真的想不到都在里面，还有辛普森家庭。不用放心，我很害怕。讲错了啦，讲唔丢啦。群应该不在旁边吧？要多少功德就有多少功德啊！到时候放生光光。我们现在是养育穿山鼠，好吗？哎，保育动物。我们现在像那个什么，哎，那什么《海底总动员二》，救援、治疗、放生，讲错超好笑的。他去开台了，我去买个好了，晚上躺床慢慢看，可以啊。我觉得你买了不会后悔，你后悔再去找芝麻。我是觉得不会啦，因为你光是看旧的迪士尼影片，你看一部影片，它一次也是快300块嘛，啊，一张电影票也是200出头，那，啊，你看两部其实就回来啦，啊，所以为什么小鱼说他等他来台湾的话，请他吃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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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鼎泰丰，什么都说好啊，没问题啊。对啊，因为我就是吃他的会员，对啊。我当然不会干，你可不可以让我讲完话？我操你的嘞！我就是说我又会请你吃，哎呀他妈的，我不想，哇，不请不请不请，我都不付钱，好，不要付，不要付，不要付了。因为我 Netflix 跟巴哈迪也都有买，我知道啊。那时候 Netflix 也是看得很爽啊。你都不等人家延迟讲完的，我就跟你讲说，我不是那种脸皮很厚的人哈。你打的比较快爽，不是，我已经讲完了，你才打的，你他妈的，你在干什么？那这就是我跟 Mod 的日常斗嘴。就只有我就只有少数几个 mod 敢这样跟我嘴，其中一个是他，啊，第二个我想不到了。别这样欺负繁星，你看到没有？不要这样欺负我，你看我都是被欺负的。我仿佛听到你说：“哇塞，你他妈的还敢讲这种话！”你在那边给鬼给拐，以我们的关系，你不会脸皮薄吧？还是会哦？要不要问一下老君？那天我们去找泡芙领东西的时候，我是怎么讲的？我还刚想说，哈，你真的出门了？你是确定吗？不要啦，我自己去没关系啦。这 mod 是反黑吧？啊，没事啊，他嘴巴也只是讲讲而已，他对我也还是很好啊。看，他也是一个小傲娇，他是一个刀子嘴布丁心的一只水滴，不是水滴鱼，是花椰菜公主，哎，欸，对吧？嘴巴坏了点，但是还是人很好。
有时候可能讲话讲太重，他会说你怎么可以说这种话，有那种很无辜的口气哦，你怎么可以说这种话。然后整天要我教他打日麻，教他怎么淋上开花，我就说你就杠啊，你就杠啊，我为什么要杠别人一直拼牌的，我干嘛要杠？我说你不杠的话怎么会淋上开花，你杠下去万一他的离宝牌变多怎么办啊？不是啊，你看你淋上开花啊，他不是气死。会玻璃心吗？早期的话我讲话真的比较凶啊，一开始那时候可能就是太累，压力大还是什么，很多无形压力压在身上，有时候讲话就是会知道自己不该讲的话，但是就是控制不住那个嘴，然后就是会讲出来，然后讲完之后就是又会私下去道歉，说那个抱歉，刚刚可能讲话有点凶之类的。哦，我相信他可能都是记在心里啦，但是还是要道歉啊，不道歉的话懂吗？你都不开日麻台了，不是不开啊，就是不开啊。我也可以开啊，只是我开可能会很分心在孵蛋啊。我不敢欺负泡芙吗？其实我敢欸，对不对？那时候就问他残酷大考验，来樱花宝跟卷卷耳，你们选一个。来樱花耳跟卷卷耳。如果你敢选樱花鹅的话，走，我们去地底下 PK。讲出来的话就跟泼出去的水一样，你都吐口水了。完，你要看出泼出去的水是不是史莱姆啊？你泼出去，它还是会回来啊，对不对？而且你也不算是我 mod 啊，你不要算是。怎么讲啊？当然是樱花啊！来来来来来，我要去第四道馆，让樱花河一直死。一直死。怎么讲？就是跟泡芙的关系比较偏特殊吗？那真的是怕嘴到，万一嘴到他哭了怎么办？这样，然后他是不会哭啦，他可能会反呛我什么之类的，而且找不到什么理由去呛他、欺负他什么之类的，没有理由啊。而且喜欢的东西都一样，也没有说到啊，没有，现在开始发现不一样了。我们除了喜欢兔子以外，没有什么共同的兴趣了。啊，还有啦，吃茶碗蒸。没了就没有了。你那么乖，对啊，其实就是找不到什么像小鱼这么皮，这么爱跟我斗嘴。可以换穿山鼠吗？啊，靠，对呢。等一下，等一下一批好不好？还是你要一颗蛋自己孵？你要6V 的吗？你是要用什么的拉鲁拉斯跟我换？就是5V， 然后减攻击的吗？可是我其实拉鲁拉斯很多欸。我刚刚有漏掉你看的东西，漏掉你的东西吗？我看一下。可以换穿山鼠吗？然后呢，来打死。对不起，你在敷内练的拉鲁拉斯，然后还有什麼，我只看到这边啊，内练拉鲁拉斯就没有了。
的拉鲁拉斯。是可以啊，只是我拉鲁拉斯很多了，没事，我收集你的玩家 ID 也可以。然后教主啊，忘记打招呼了，嗨，左一，你好。那来吧，三个八七，一个七七。七七，Sora 啊 ，Sora， 等一下哦。你要几 V 的、啊？来，请诚实回答我，你要几 V？ 你要可以拿来打的5 V 呢，还是你要完美的6 V 呢？因为。这些全都是拿来当饭种的啊！如果你要的五啊五就好了吗？你这么乖的吗？还是你不好意思拿个五 V 换六 V？ 没关系哦，真的是没关系哦。好，你很诚实，我还是我给你六 V 啊。我想说你很诚实，我给你六 V 好了。你看每次孵出来这边转圈圈，我真的觉得孵穿山鼠是最可爱的、欸。你要六 V 色维，哇，你的胃口很大哦。好的，感谢你的玩家 ID， 好好照顾拉鲁拉斯哦。好的。还好你是给我母的，你如果给我公的话，我会觉得说你好像不是我的观众哎、欸。要六 V 的话，你要自己付。好，最喜欢你这种观众了，希望你也会喜欢我。哎、欸，我盒子到21盒了哎、欸。等一下这个玩家 ID 要放哪里啊？下一页。胆小内敛同步，这边是可爱动物区，缺口安安叮叮，哎呦，昨天是应该说早上刚刚开台前看了啊，不，就是在刚刚啦，看了一下巨前螳螂的技能，然后真的很爽哎、欸，自己学得到剑舞，又有子弹拳，就是要搞一只巨前螳螂啦。你今天敷啥？还在敷穿山鼠啊？还在穿山鼠？已经敷了有六箱了吧？昨天开始搞到现在。刚刚开台已经敷了一箱啊，开台前敷了一箱，现在收集第二箱，然后昨晚到现在也敷了两箱走了。攻的话可以进化艾露雷朵啊，不要，我不要艾露雷朵。哎，不过艾露雷朵的技能招很适合来，也是很适合来抓宝哎、欸，有。有什么黑色目光可以学？
然后电磁波刀被打击，我记得吧，是吧？你昨天有搞一只六 V， 阿伯松乳连锁一直断，加油加油加油！你还在磨蘑菇，各位加油！什么叫做巨蚁螳螂？那种东西？今天就是孵蛋啦，不做其他事啦。孵到色尾，看要连锁小活马，或是地底下找卷卷耳。卷卷耳，我是完全忘记地下有蛋招可以找。我想说啊，火焰冰冻闪电拳要跟谁学？快拳狼那些好像不对，要雷电兽。简讯，单竹投资部啊，抓这个东西。早上八点多接到一个电话，我以为是谁打给我，可能是鱼链打给我吧。啊，我接起来，我就真的是咳嗽了。喂，那个你好，我们现在有个嘟嘟嘟嘟，我刚刚说的那只，对，那难道你有多的要给我吗？没有的话。先谢谢你，对吧、啊？我想说，如果真的要爬塔什么之类的需要的话，我还是练一只巨潜螳螂好了。因为现在真的敷都是敷自己要的啦，自己喜欢的宝可梦啊，巨潜螳螂。你看它那个外形、那个身形，跟我就很不搭。不过，如果真的要爬塔拿那些点数的话，我就是之后要开始搞了。你打电话给我，对啊，我很臭美吧？没有啦，乱讲话啦，乱讲话。反正就是现在，你看我敷的这几只嘛，都嘛是可爱用，可爱卖萌用的。你昨天又没说我放生了，我说没关系啊，我就说没关系。对，我没说我的错，好不好？我道歉，好不好？找巨精怪如何？现在有一只啊，有一只巨精怪。可是巨精怪有办法一串很多吗？人是会变的嘛，对不对？可是坚持还是会在。巨精怪有办法、喔，怎样？也是剑舞吗？等一下、喔，这里啊，这里有一只，然后努力值也练了，努力值也吃满了。啊，我去尿个尿。
哦，真的变好冷了，我要穿，等一下哦，换衣服，我要换长袖的。但是有缺点，他的命中招只有90%，这版本有点困难。吃战术巨金怪 Mega 前后差异玩法很大，意念催运拳一招都有。我个人认为这版本大概只有大五的巨金怪。啊 ，Mega 是攻速，没 Mega 就是坦攻啊。看来还是要一只螳螂了。没事啦，我晚点再请阿亮升给你。不然就是赤甲贝啊，我觉得赤甲贝也可以串很多只欸。好了，我回来了。孵出来六 V 潜水公园球的玛丽露。可以去吃，可以去重新啊干啊！孵出来六 V 潜水球公园公的玛丽露，可以去吃，什么意思？我不是有给你吗？还是我是给你丑丑球的？不然就耿鬼啊！耿鬼怎样了？耿鬼怎么了？哦，给你五的哦，哦白痴哦，抱歉。那你要还我吗？我跟你换啊，我换一个公的。没有，我公的只剩丑丑球了啦。轮鬼打对战塔，嘿。没有，我现在是想打道馆，我被羞辱了。昨天被草系道馆羞辱了，也不是羞辱啦，就昨天等级落差太大了。赤甲贝设为自然的，对啊，所以我现在想要生一只赤甲贝跟虎虎，赤甲贝、虎虎跟卷卷耳，所以生完大概又是一个礼拜后的事情。头头球的都放生光了，我还是有点舍不得欸，就这些六 V。这些六 V 丑丑球，我觉得我要放生掉了，还是有人要啊？就玛丽露就只能玛丽露了哦，丑丑球那些球都不能变了哦，要想一下哦。公的有一只，有人要吗？小雨 ID 的哦，小雨 ID 的公玛丽露丑丑球，讲真的，讲真，不要以第七代的认知去考虑比较好。你说我吗？我不知道啊，因为我没有打过对战那些东西啊。我那时候都只是看别人影片的玩法。纯攻击半送头。那这是你的，你写考，那你放生掉好，你放生掉，你放生掉。你放生掉吧。扔了他。扔了他。扔了他。那我留着靠腰哦，你真的是很北七耶！你好好睡觉啦，你看你现在开始有点神志不清了。你靠巨金怪打50层，那你怎么练的？你的招，你的四招是什么？然后带什么？然后努力值怎么练？小雪在哦，小雪安安，
蝙蝠什么蛋？穿山鼠，穿山甲欸，啊，看错。我刚刚没打开资讯看哦、喔，我现在每次要放生前都会先确认了、欸，只要是那种很奇怪的，我都会先打开看，是不是给的啊，还是什么，怎么会留下来？我可能一个没进化的丢在这边，这样子。小孩赶快睡啦，眼睛闭起来，叮叮，听那种宝宝水晶音乐。你今天抓到捡食特性的小卡比兽，那你要好好的养它哦。我那时候养它养到快踢笑才进化成卡比兽。可是你如果想要捡食的话，不建议带那种要进化的啦，不然你每次都要进化它，都按 B。然后卡比兽的话，如果你要补图鉴的话，你还是要让它进化。那再来是，大概这样的。啊，不过有两只母的6V蘑蘑菇送养是真的。好恐怖！啊，不行，我已经有那个了，我已经有吃好料的了。哦，不是吃好料的啦，是已经设为的，没办法养了。你有不变之石，可是小雪，只取这个特性是包包要空的，还能捡到东西，所以你要把不变之石拿下来，它才捡得到东西哦。然后每次捡到要记得再把东西放回包包，它才能捡到下一个东西。那你包包有东西，它就不会再捡了。来，这送给我们可爱的小雪，这句。捡食的祝福，对啊，没事啦，蛮可爱的。因为稍早也有，就那位小雨啊，我们那时候就是他很呛的时候在听我们聊天，那时候就有说小小象也有捡食，然后就说哈，可是他会进化哎、欸，然后小雨就蹦了一句哇，要带不变之石就好啦，我说捡食哎，拾取哎、欸。你想一下欸，对啊，他那时候很强，对啊，所以才会说抓帕奇利兹比较好，因为帕奇利兹不会进化。你看这一批捡食大队，这个全都是捡食，所以他们不会进化，还蛮好用的。你就在放空齁。HP 满，攻击130，太盛饭手速会心拳，还有一招看你的队伍直接打死。哇，你原来你不是攻满血满的哦。哇，那我要重配吗 ？HP 满，攻击130，然后嘞，特防76，速度50，太盛饭。彗星地震哦，这个先借我 copy 起来啊，我先看看，如果之后有练第二只巨精怪的话，我来用。那个已经吃完了。阿亮，安安。难过研究怎么连线？你有 Switch 会员吗？50速度是要超车谁？我不知道欸，超谁车？我刚好明天休假，晚上看能不能不电子弹。好啊。欸，阿亮，生一只螳螂给我。我也想要一只螳螂了，开始有点心动的感觉。你抓踏起荔枝都是淘宝的客，那就没就是一直抓，
一直抓就对了。哎、欸，为什么这么少？哎、欸，这蛋不对啊！啊，不是一起出来的吗？如果有色，我再送我好啊。你也要一打六？我想要，我不想被羞辱。没啦，就我觉得螳螂也很棒啊，只是我当时没有考虑过它啦。我最近在抓抓看，那个小雪，你有没有一只拉鲁拉斯有复制特性的？你就把它摆第一个，它就会复制说是逃跑还是死去。如果是逃跑的话，你就不用抓；如果死去的话，再抓就好了。你先有一个有复制特性的拉鲁拉斯或三 D 龙多边兽。哎、欸，不是哎、欸，啊，这怎么穿仓鼠的步数是分开的？我是边走边孵是不是？边走边捡蛋吗？我是这样子的吗？要被掳一下才会进步。对，我知道要怎么进步了，就是很多动漫都说了。失败才会想要变得更强大。我也想要 EB6， 但是不能再麻烦你们了，我自己用。我看看电脑有没有复制的，好像都是同步。那再继续抓，哇！为了抓一只捡食的，首先要先弄一只复制的。哎、欸，好像是哎、欸，我好像是边走边捡的哎、欸，哇，哭了，不能同时开。像菜刀那样一直翻，哎、欸，他昨天很扯哎、欸，昨天最后靠鲤鱼王赢了哎、欸，他不昨天打第一次输了去练等，然后第二次去打的时候，剩下三只鲤鱼王，派出那个谁，你他妈、啊、还是你妈，你他妈又，结果那个头。蛋锤龙把自己撞死了。小雪要吗？是复制啊。小雪要不要？那个少云他有一只5V 的拉鲁拉斯哦，你可以考虑一下带着哦。还是你想要靠自己？好了，总共可以。好，那你们开房间吧，不，你们去开一间，你们去交易吧。啊，抱歉，我觉得我今天嘴巴好恐怖哦。小雪开房，我正在思考要让刺甲被学岩石暴击，可能要等痛了，哭啊！他是要吃哪一只的啊？还是你地底下啊？地底下遇得到那个吗？大蛇背吗？我今天嘴巴好恐怖哦。我们可不可以在五点关台的时候孵到呢？我本来以为已经差不多了、欸，因为昨天也孵了一整天，然后早上又孵了一些些，现在孵个三小时应该差不多要出来了吧？又加闪耀护，要太阳珊瑚学岩石暴击，可是这版本是太阳珊瑚学不来的，哇！遇得到吧？没有，是岩石暴击哦，这个东西。底下碰得到的，我抓到不少，但是没有岩石暴击，运气有点糟。我抓到一堆刺耳，真的。哦，有啊，底下都是在弹道。对啊，我想说就是去底下碰碰运气啊。像那个谁，天气球也是泡芙在地里抓到的那个。抓到的樱花蛾有带的，
我等下把地底下全部改成一般属性。我抓了12只大蛇背吧，但是就是没有。哇！1102四个一，11月2号，然后四个一，哈哈。哎，我以为昨天小雪会玩宝可梦，就是玩一个不是宝可梦的游戏，我突然不知道怎么解释那游戏是什么。用生蛋的不是会比较好吗？生什么？你是说体质吗？没有。他们去地底抓主要是抓技能，用技能拿来遗传的。就比如说刚刚不是有聊说兔兔学那个火焰拳吗？对，那兔兔本身学不到火焰拳，那除非你去靠遗传的，就是跟会火焰拳的宝可梦去生，他的下一代就会有火焰拳。或者是你就是地底下抓，他本身就学会火焰拳了，会比较方便了。太古盔甲就可以遗传到给炮员给大蛇背，太古盔甲就可以遗传到，哦，这我不知道哎。我的雪妖女还会气象球，那很棒哎。昨天你看，昨天泡芙用气象球写的剧本，被那个该死的向日花怪搞，还有最后那个谁，樱花儿。樱花宝带气势披带，气死了！欸、对，我今天是几等啊？我去看一下哦、喔。你们想看大量的卡拉卡拉吗？我要带你们去看。我今天是大量卡拉卡拉，可是我不想抓它，是因为它的色尾跟它嘎啦嘎啦的色尾都是绿色的。欸、我来这边干嘛？哦，都是那个什么啊、我们所谓的青苔绿。靠腰怎么走这里？主要是等级不够，不然昨天泡芙一定可以打六。没有，现在等级起来了，我们等一下去血池，我们只带泡芙，好不好？泡芙去送，我不要。这围不好看的，就是青苔绿啊，就是所谓的快龙色啊，又不是我们的蒂芬尼，好，我又喷口水，蒂芬尼绿的沙奈朵。小心翻车，没事，我们会存档。泡芙没有死过。23哦，23号，23号，23号，有人23号的吧？嗯，很尴尬哎，都是。哦，这么尴尬的吗？太棒了吧！来，23号。偷偷发一下，4V 遗传的血童子大部分都男的，有人要吗？有人要吗？4V 的是遗传哪四个遗传啊？啊，反正有人要吗？不要的话可以去删掉，忘记掉就好了。昨天开弹射，我手表都有排传什么啊？对不起，我真的很少在看人家排手表，我是看哦开台了，点进去看203号这里吧，对这里。人要吗？血童子，男的血童子啊，进化只能冰鬼户了。有人要吗？也可以当蛋种啊，可以留下来当蛋种。哎、欸，
我有跟你交易过吗？那个野分我跟你交易过吗？没有的话，我们来交易一下吧。来卡拉卡拉，刚好在孵血童子哦。你看这些可爱的小家伙。欸，这边是不是有沙奈朵啊？没有，那要不要 来交流一下？想要蛋还没下班。好多代兽宝宝，好白痴哦。那你有要什么吗？你要繁星先开台，好，拜拜，小雪，拜拜。那也分我们来交易吧，我们来七七。这有拉鲁拉斯，什么拉鲁拉斯？哦，对，这边有。你要什么？你要玛丽露吗？还是尼多狼？还是六？不六哎，还是穿山鼠？你听到尼多朗了？这是谁？是你吗？你叫尼多朗吗？这些啊，都完美的哦。你要斗阵心还是毒刺？我觉得斗阵心真的不错啦。毒刺是你被打到才会起作用，因为它不是龙啊。是哇，你要哪一个？这个是要给栗子的。那其他丑丑球就可能拿来当弹种了。都行，反正我要改孟特。他孟特是什么？而且会拿去重复。你不喜欢吗？六 V 耶！我准备弄尼多兰，尼多兰我也有啊，你要吗？啊，给你自己重复吧。你有清明症候群，好，原来你不喜欢我的。那你到时候生出来可以分我一只蒙特的，哈哈。有的话，好啊。如果到时候我们都还有在玩的话。我在跟你要，我就是个乞丐啊，就是个臭乞丐。尼多大概也是你后面，我也是要很后面吧。因为我现在前面尼多还没练起，空间沙包，哇，都是好专业的名词啊！还有一个小时，孵得到嘞，孵很多箱了哎，四箱了吧？哎，刚说什么六箱？我今天电脑下面的工作列度数的旁边是一个月亮，是不是代表今天是满月啊？
满星的火爆，但是去抓的还是别人送的，练起来的。我那时候从姑妞妞练起来的啊，从一等姑妞妞。哦，阿亮给我的，阿亮给的姑妞妞，他、啊、那时候为了补图鉴啊，就把它练起来啦、啊。这样，你想知道姑妞妞在哪？原来我想说去哪抓的，帮你看哦。火爆弹，哎，下一页吗？这里多少？爆音怪啊！然后295电。一起地不明，弟弟吗？感觉弟弟了哎、欸。小三都在雪地地方啊！我那天遇那个也是啊，信使鸟是快瞎了啊！你们觉得下一只要刺甲背好还是虎虎好？刺甲背虎虎跟卷卷鹅，虎虎哦，好吧。但只有三票，那就虎虎啦。就看到在附全卷了，哈哈哈。我记得那时候阿静好像玩珍珠吧，不是珍珠吧，那个什么终极红宝石，好像敷25只就出色为鬼石了。哇，都是小姐姐们呢啊！小姐姐们，有没有6V 姐姐啊？有没有6V 姐姐？阿静啊，阿静那时候是跟他那个谁菜渣有玩，然后菜渣就是那时候跟阿静就是一起开始敷。一个是喜欢沙奈朵嘛，那另外一个是喜欢耿鬼，然后就是开始在那边比，就比说谁先扶到，就阿静25颗就中了。只能说一切都是天意，一切都是命运，总有天注定。那时候是那个啦，红蓝宝石啦。所以不是这个版本的。能再多爱一点，能再多爱一点，上眼少一点。我要用色为耿鬼，耿鬼我色为的耿鬼，你没 mega 这种看不太出来好不好？打了吗？他只是从紫色变成深黑色一点点的耿鬼而已。这版没 mega 就不会想用色为。终极红蓝宝石吗？对啊，不然这一箱应该就关台了吧？时间也到了，
不是淡蓝色吗？不是啊。你是不是记错了啊？跟贵的色围的差异真的很不明显呢。我看电影版的耿鬼是淡蓝色的，哪个电影版啊？他怎么可以乱画？这代没有冰属性的穿山鼠，冰蓝色的很好看，还好哎、欸。那穿山鼠头真的是被柜子撞到，我真的不行哎、欸。还是用上穿山王。穿山王那个背也太刺了，我真的也不行。没有对比看不出色围，就很像那个啊，盾甲剪那个啊。你如果不看眼睛的话，你其实真的分不出来他是不是那个另外一个点，真的很不明显啊，你去比，你去比。我那时候鬼师就很明显啊，他身边的烟是蓝色的，然后可是进化成耿鬼之后，有进化跟没进化一模模一样样，要 mega 才比较好看啊，白色的哎、欸，冰属性是蓝白色，可是白色多于蓝色啊。所以我才会那时候就觉得说，搞不好就是有100个人，然后自己就是画出，就可能那个公司内部员工嘛，就有那种类似着色比赛的，啊可能有人就很懒，就直接稍微改一点点的颜色配色，或是油漆桶随便乱倒嘛，就刚好就是100个人抽，好今天是抽快龙哦，来抽下一个色围的颜色是什么？哎、欸，那、啊、就好死不死抽到就是。那个色为快龙的配色，好就决定是这个了啊。那可能前面迷你龙是粉红色，然后快龙是桃红色的时候，那时候他们抽的时候就是欢呼说“哦”这样子，然后颜色都很近，这样子就抽到快龙颜色落差很大，这样。你说太阳一步吗？对，就是我在想说他们色为到底是怎么来的，就是这样抽奖箱系统有没有？就先比如说从第一只妙蛙种子开始，然后就是每个员工就是要画一到二一五一个宝可梦的配色，啊可能有员工很细心，就是画得很好看，啊有些员工就可能懒一点就调一下色阶，那有些就在乱搞有没有？就是调绿色、紫色那种随便乱来，那就刚好抽到那些颜色，所以才会有那种很丑的色围的存在。不然怎么可能会有那种违背大自然的颜色出现呢？你觉得吗？那就是违背大自然的绿啊！看看那个梦幻，色为水蓝色，好看。如果你说这只地鼠，它的色尾的颜色是背部是全部水蓝色，肚子是白色，这个我 OK。可是它是线条才是蓝色，不是吗？它是白色底，然后线条是蓝色的，这是要加渐层。这个我就觉得还好。穿山甲的色尾吗？也可以换了，也糖我敷好了。好诶、欸，那企鹅，那我先跟企鹅换。泡芙，你家不能交易呀、啊，要出去了啦！来来来，出 bug， 出 bug， 出 bug， 出 bug！ 啊，正常正常。那我们来七七哦，这全部都是六 V 的，没有啦。哦，爸妈是六 V，
所以是固定5 V。八七七七，谢谢阿亮，来七儿，我们来吧。哎，不对，我没有野生的东西耶。我去抓一只货币给你，这边等我。我去抓一只货币，七儿，你等我哦。待会多送你一只，送我一只什么？两只螳螂吗？这么好。契儿，你先在房间里等我。就是你了，火焰饺子。饺子兄弟的火焰饺子，你们真的好敷六 V 的宝。我是很努力在敷色维的宝啊。居然要那样用超级复杂的啊！哭啊！我忘记了。干！我那天才跟小雨说，等一下哦，我这边有一批翻山鼠升等的要学技能。因为那天在交易，交易到一半说，等一下，我的五只穿山鼠。真的啦！开始群。然后企鹅点 A， 按 A， 应该企鹅吧？你只要点 A 就好了，因为这交易是我开的，你对我点 A。我想说我可以孵蛋，但没有一定是要色尾。对啊，如果真的只是单纯孵蛋的话，两三天就可以弄出来了啊。两三天就可以把一支队伍弄出来了，很快啊！你有蛋种的话，火焰拳呢？火焰拳呢？谁在七七？这不是你吗？好了，换阿亮。嘚嘚嘚嘚嘚嘚嘚，我自己配音。卡地狗在哪抓？珍珠版抓不到，要钻石版。然后那个谁，企鹅走这出去。没拉石柱。啊？啊，我们珍珠是六尾啊，钻石是卡地狗啊，互补嘛，就互相啊，对，又是钻石。步数少的，对啊，低于5000步的都很棒。啊，可是虎虎也是5000步，然后对，我看最快的是鲤鱼王，我以为绿毛虫。我本来以为绿毛虫也是1000多步的，就没有欸，绿毛虫也是3000多步欸，吓死我了欸。转圈圈喽！
然后这时候那个嘛，那个谁，我们这一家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什么？繁星要金色鲤鱼王吗？有了，阿亮给我了，不用了，不用，你那个留下来吧。因为鲤鱼王真的好好生哦。什么东西？你错了，你生好了哦！我的天，我想说要生的是色尾，毕竟裂空座小时候，然后刺尾虫是那个啊，杜拉多小时候啊。谢谢阿亮，那我再去偷一个那个金属魔过来。你还没出色尾哦，你在生他了哦。好诶好诶，我可以等是不是？啊，这只有什么特别的吗？太特别了吧，碎啦！那我要，我要来。欸，那你要不要我的这边的啊？那我是要给你海星星，你这样比较快生色尾，还是不用？那我就这两只。对啊，海星星没性别。海星星可以两只孵吗？可以的话，是不是可以有搞头？哦，不用哦，好好好好好。太爽了吧，技术高手哎。那盖欧卡小时候是什么？还没出，盖欧卡的还没出，可能是泥泥鳅，不，泥鳅吗？就是很扁的那一只，你不觉得像盖欧卡吗？好好什么？你是说干爹对我都这么好吗？我也觉得我很幸运，因为阿亮就是从动身的时候就真的非常照顾我，那时候。他的岛上有什么东西，他都去狂钓鱼，然后跟我讲说几点几分，然后也整理了很多，比如说啊，这个是四点到五点的，然后就是整理了一大堆给我，然后叫我说时间到了，教主来钓。哦，对，泥巴鱼，对对对对对，你不是泥巴鱼扁扁的比较像吗？没有啦，我是说技术高手的飞天螳螂。啊，他就是他们就是很疯啊，啊，所以我也很幸运是认识到这群很疯的人啊。你看，这样如果我当时没有买动身好了，也不会认识到他们。啊，如果没有买这个的话，也不会跟他们现在有这些交流，就只能靠日麻跟他们互动。像我相信玩日麻的比这个还多太多了，毕竟这个要钱，对吧？所以等晚点这个，我大概热潮过了或什么的，再来开日麻陪大家。我技术高手飞天堂，他还有技术高手的蘑蘑菇哎、欸，是那个技术高手蘑蘑菇应该拿来打对战他啊，我这个蘑蘑菇就是拿来平时打怪吧。哎、欸，我也可以吃特性胶囊哦，啊，特性药膏膏药，不要，我买东西好多、哦，对战打要打到死哦。嗨，大家好，嗨，你好。等一下，你有很贴心的帮我吃吗？应该没有吧？没，你自己吃。看一下哦，来，让我看看，还有没有售后服务。好，没有。那繁星用电脑版的日麻，我都用手机版玩得到吗？可以啊，就是雀魂啊，打到大师就可以了。我大师，我那时候有看，稍微看一下，他每一关不是又有那个吗？道馆馆主跑出来吗？你比我有钱，不是？我以为会很贴心嘛。
我想说不会吧，那么贴心，该不会又败了多少？50几万在帮我培养这个东西，终于可以不用走路回家了，恭喜恭喜！恭喜不用走路回家啦！那我们开到5点，那这过程中我休息一下，肯定会继续敷啦。那敷到我应该就直接换下一只了。对，直接换下一只，然后再继续。画面又是一样在骑脚踏车。哇，我的腿力应该很棒耶！天啊，不然就是你拿社委去社团换，换什么东西？一个社委去换膏药吗？对战哪最主要？最主要是配好队而已。如果相辅相成，即使你主攻，那只输出力很大。你那临时还要售后服务，太浮夸了吧？我就贪心嘛，没有啦。我想说，你如果对我这么好，我真的会过意不去。我想说，这个我自己吃就好。对，我的意思是，还好你没有帮我吃完，不然我真的会觉得很过意不去。50几万呢，要打多少个阿伯阿嬷才会有？我有金属膜吗？我有啊，只是我想要留一个在身上，然后我等一下去偷一个。我总觉得复眼的效果比超幸运还要好，我感觉超幸运没有什么感觉。拾荒大队吗？拾荒捡不到金属膜吧？珍珠是不是只有个金属膜？金属膜可以去偷那个铜镜怪，或去抓，把它抓下来，或是用偷的都可以。艾坤晚安，小鱼晚安，小鱼，我不能讲小鱼宝贝，北七哦，昨天玩过头。北晚安。他在跟那群 V 在玩，那边乱叫。小鱼宝贝晚安，完了骚扰。然后小鱼晚安。铜镜怪有啊，我的有一个金属膜就是偷铜镜怪来的啊。不然等这一箱敷完，我去偷给你看啊。教书，真的是糗带。那天乱叫宝贝，就都第一个死，所以我就很开心的在敷发宝可梦。抓到一个梦哥奈亚，三 V 就像火焰征服器跟那个啊，进化那个电击怪的东西啊，他们本身自己会带，只是几率是5%吧。然后如果你有那个复眼，就是你有八大虎或是土居人士，八大虎要。珍珠钻石版才有啦，所以要复眼的话要等土居人士，那你就带第一只哦，那就是遇到宝可梦携带物品几率是加20%，不知道超幸运到底有没有现在好好奇，去查一下，等一下。因为那时候有人是说复眼有用，所以我那时候才会坚持要用超幸运的那个谁，阿伯梭鲁，那用阿伯梭鲁去用小偷来偷，复眼复
提高遇见特定宝可梦的几率，超幸运复眼迷人之躯，同步静电磁力或萤火水地雷阵。他只说宝可梦的携带物品增加，那但是复眼的话，他是有说从5% 变 20% 嘛， 1% 变 5%， 5% 变 60%。 超幸运也有，我不知道超幸运跟复眼是不是同样的效果、一样吗？那为什么我那天偷了20个才偷到？毛球有啊，对，难怪我那时候想说怎么进化抓的那个末路蛾没有。魔乳蛾，末路蛾没有啦，那个毛球才有。我那时候就是有用到一只末路蛾，就发现怎么会没有，我以为珍珠就没有了。所以那时候就在等那个，等土居人士。不晓得概率怎么，没关系，我们等一下这香敷完，我们去偷偷看。上次就有偷过啊，上次铜镜怪是开台偷的、可能幸运招架不住人的手黑。可是我那阵子很幸运呢、我真的是很幸运的人呢、可是我第一只用沙奈朵复制到魔乳蛾的复眼呢、真的假的？还是说你看错？你看错吧，魔乳蛾没有啊，我看维基没有写啊。我看一下魔乳蛾的特性哦，有色眼镜啦，你是不是看错了？它是有色眼镜。魔乳蛾他有有色眼镜啊，你搭到公车了，恭喜恭喜。他戴着色色的眼睛好吗？是吗？你看一下好不好？你确认一下呢。没事啦，没事啦。我现在也不会嘴观众啊，因为我没有得罪啊。毕竟我宝可梦又没有你们强，我懂得不多，不敢嘴。等今天我很熟宝可梦，我才会开嘴。有时候玩游戏就这样子啊，你对一个不熟的游戏，你就是会抱着新鲜的感觉去玩。当你熟了之后，你就会觉得你就是觉得他怎么可以这样子。配招怎么是这样打？这样打就输了啊！从开始是这样子，最明显的就是妈的，我那时候打日嘛，一堆观众说：“你怎么会打那仗？为什么打无柄？”就这样子，所以我那时候有时候就是气到不想打日嘛，也是这原因。那我都会讲说：“不行啊，因为本来日嘛对我来说，之前是一个坎。”不想去学就是怕被嘴啊，可是不学的话就只会一直被嘴下去啊，所以我那时候才会抱着说好啦，嘴到底啦，好好开始学啦。然后那时候就是结束后私下会看很多日麻的影片，要说到底该打哪一张才会比较好，然后就是看那些排效率有的没的，可是现在都忘光了啊。上次最后一次开台干，我还把那个红宝牌打出去，又少了一番什么之类的，一直叫，一直嘴。你为什么拿那张？我不知道，我跟他不合。没有啊，反正现在找到就是目前日麻是可以跟观众互动的啊，就是还是会开啦。那关于麦块，其实之前有跟小秘书在聊，因为其实。
他当时是想说要不要开个，就是花钱租个伺服器之类的出来。啊，我是觉得说没这必要。但麦块大家都会玩，也喜欢玩，可是管理起来会很累。你看哦，有多少人有办法在第一天麦块开了就打完中介龙？所以我就很相信说，第一天就有安德塔这个东西了，然后隔第二天就大家一大堆钻石神装都会有啊，一定会有人去浓，会去干。那再来就是会有很多那种小圈圈吗？就比如说可能一定难免会有啊，毕竟认识的圈子会不一样，这边只是一个平台让你们认识，那可能你们私下要怎么一起玩，那是你们的事情嘛，对不对？怕是怕说伺服器开了，结果兔窝完全没有任何人，那可能就是会分类似兔窝的群落，这边是 A 聚落、B 聚落这样子，这样分来分去，然后再来就是生怪塔可能会一大堆，影响生怪塔的品质。你会孵凤凰吗？我有看到那个 bug 影片啊，我干嘛孵它？对，那再来就是伺服器可以撑多久吗？这个问题一直都是很多经营伺服器的一个学问。对，像哈记之前的空岛就其实撑了很久了，一个多月了，他的干爹伺服器啦。对，那再来就是上限是多少了，那卡一定会有，一定难免的，一定会有人想要跑图嘛，翘翅乱飞什么之类的。那再来就是物资这个东西，可能可以开资源世界嘛，因为中介层就这么几间，然后你翘翅就这么几个，可能今天有20个人来玩，如果有5个人拿不到翘翅，懂吗？啊，不过今天翘翅不小心死掉，没有防喷，不见了，那是不是越来越少了？对吧、啊？就是管理天，不是管理天点，管理伺服器真的很累很辛苦。阿伟不希望说，我这方面不熟，然后又再去麻烦那些 mod 有的没的，对吧、啊？那最怕的就是可能有兔窝，可能这个伺服器有十个聚落好了，可能就有几个可能是自己玩。没有聚落，就只是盖个家什么之类的，可是野外随便看到就是一栋废弃建筑物那种感觉。然后有些人可能就是四五个一起玩，然后就盖一个很豪华，就可能会有落差很大吧，很正常。神兽的蛋能孵，带有耐心。我觉得你是看到那个 bug 的呢，你可以不要看到 bug 的那些蛋来跟我讲吗？你知道神兽蛋目前我只知道，好，我知道好不好？我不能说神兽不能孵，我所知道的蛋就只有菲欧娜，其他的蛋能不能孵我不知道。对吧、啊？那再来就是可能物资可能也都被抢光还是什么，就有些没拿到物资的人可能会觉得。可能啊，就只是上线挖挖矿那些，可能就是没有了，就真的没有了。bug 不是更新被修掉了吗？有一个新的 bug， 我今天有看到，就是他，我那时候我没有看到很仔细，而是稍微看了一下，就是他可以让你身上就是复制好的道具，好像不会消耗吧？就是你身上可能。有那个加努力的药，你给一只吃，然后他吃满了之后，但是东西不会消耗吧？还是多少？我没有注意看呢、欸。反正那些 bug 影片我讲了，就是我稍微点进去看。为什么要点进去看呢、欸？我不是讨厌 bug 吗？就是怕你们聊天室那边跟我讲说，哎、欸，你知道什么凤凰可以生蛋吗？什么之类的。来，请问那个九九，你的凤凰生蛋是在哪边看到的？是别人的 YT 影片，还是你自己生出来的？身上没带蛋，谢谢你，谢谢你，你是第一个发现到这个东西的人，谢谢你。
感谢你。你看我被那个凤凰生蛋气到，妈，我绕了几圈了。不要笑啊！我觉得用 bug 生神兽或是用大师球好无聊，没趣味。就我说啦，那个弄复制或是那些，可能他本身就是已经没有时间去玩，但他想要回味或是赶快想要体验后面的东西，那他用没关系啊，就是不要影响到其他人。因为 bug 有分两种嘛，一种是应该说 bug 分的就是，比如说，好，你可能突然无意间发现，像我刚刚吧，就是要进地下道的，对吧？叫交易的时候，那没有出现嘛，那个就是突然发生的意外 bug， 那种突发性的就还好。那刻意的那种 bug 就是自己真的是自己用就好了。比上次玛丽路还短，短什么？那就看个人啦，就是，不然怎么说 ，bug 一定避免不了啊。毕竟，总会有人发现，那只是那些人是拿来拍成影片，他们其实都有建议说，就是，小心使用啊，还是什么的，这样子都有告知。啊，他们也是有时候拍这个都是拍的，可能会风机的那种，这种勇气在拍，对吧？自己玩的开心就好啊。要不要到前院孵蛋？赶快去！不是，前院不好跑，前院就只有三个，我这样绕圈圈，有时候会撞到墙壁，还撞到墙壁的步数不算。你要看一下那个这个。这个步数要跑才会算一格，所以你看这样撞到，然后你看这样不算，这样撑要撑一格才算，所以你这样撞到就停，撞到就停，所以这边会比较好跑。对啊 ，bug 流量不低，就是因为现在很多人，很多可能看的人啊，好是一万个人好了，会去用的人也不一定有到五千人啊，有些就只是看说有什么 bug。嘿，那下面留言之前我看到啊，就站得很两派嘛，一直用 bug 玩有什么好玩的这样子，然后就有第一派说谢谢，晚点再来复制看看这样子，就一定有人喜欢，有人不喜欢啊。就像我的影片，有人也喜欢不喜欢啊，对不对？我的玛丽路就被一个说很丑，我的色尾玛丽路被说很丑，我就很难过。我感觉了，就是这一只了，突然闻到了卤肉的味道，不知道为什么就有这个感觉。那个许九九，你到底是谁？你到底是谁？其实你最近一直有看到你的 ID， 可是你怎么会叫我在聊，在我的台叫我去做一些 bug 的东西啊？可是他也没有中毒啊，玛丽露的绿色我觉得还很好看欸，他也没有像太阳伊布那种荧光绿啊。哎，许九九，我先警告你哦，你其实已经游走在被 ban 的边缘很多次哦，因为你上次就有跟我讲一些什么 bug 的东西，我想说你应该是偶尔出现，就没有理你了。你还没回答我，你那个凤凰的影片说是你自己孵出来的，还是你看别人的，还是你听说的，还是你记错的啊？我记错了啦，这样子可以用原路杀换吗？换什么？你要换什么？
可以下次敷完的时候早点问吗？我放生光了才说。可以啊，那个如果刷闪的话连锁比较快吧。你说闪光的地鼠吗？你是说闪光地鼠吗？那请问他在哪里？我要怎么刷？他只有地底遇得到啊，他地底又不保证说 V 数很高啊。那好，你等我，你等我这一批，你等我这一批不好。你要什么的？随便5 V 吗？居然不明，因为他弟弟遇到的啊，就跟六尾卡地狗一样啊。原路杀、喔，哎、欸，我没有怪你哦、喔，我相信你是好心跟我讲说，如果只是闪的话啦，因为如果这只闪光，因为生出来的话是5 V 6 V 啊。如果闪光刚好又是母的话，我会拿来练啊。如果是公的话，就被我冷藏啊。弟弟的怪看不出色尾，要撞到才知道啊。他没有鸣雷啊。还有谁刚回答说？那个 TNG， 等我哦。你先开一间房间。你先开一间房间，你先在里面等我。你先把身体洗干净。我是说那只原路杀洗干净。那等我一下哈。我没有敷过闪。没事啊，敷闪真的是神经病在做的事情。真的如果要收集闪的话连真的比较快，我知道啊。但是我就是要好看又实用啊，懂吗？就是要好看实用。就像我的玛丽露，你看黄色的配色很适合我，那耳朵又长长大大的啊，把身体洗干净，怎么了吗？把原路杀身体洗干净啊。就像我好看又好用，我还没用过，可以吗？这要问老G了啦，老G，你要原路杀做什么？没有啊，我收集他的玩家 ID 也可以啊。我要对原路杀做什么？没有啊，我要收集起来，我拿来放冰箱。你要一对吗？没事没事，我收集你 ID 就好了。你借我收集你的玩家 ID 就好了。我真希望每次就是你们要交易前的这一批蛋就生出色尾，就跟那天 6.2 一样。6.2 那天就是让我生出了那个魔蘑菇。要看用在哪里，我会不知不觉开车啊，我就很危险啊，我的嘴就很危险啊，别说开车了啦，我会被抓去关或是被警察抓走都不知道。收集 ID 什么意思？玩家 ID 啊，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每天，欸，是这里吗？哦，这个地方每天那个电视台都可以抽一个玩家 ID 这个东西。来吧，
我们去三个八七，一个七七哦。我们去里面面交。你要 V 数多少的？五 V 就好吗？我给你这只哦，母的。特工普通，对啊，收集一下，不必就好。好的，哎、欸，你要公的母的啊？你要拿来当蛋种的，还是要拿来练的？你要公的还母的？公的就蛋种啊，母的就是02026666，好，02026666。母的有比较好吗？不是，因为如果他要当蛋种的话，公的比较好。因为如果你用母的来玩的话，是只能生出地鼠，不是地鼠啦，穿山鼠，男女都可。不不不，你是不是要拿来练的，还是要蛋种的？你要蛋种的话就是公的啊，你要母的话就是拿来生更多穿山鼠，或者是拿来练的啊。你先回答我，我才能给你。你想要的东西，如果我给他母的穿山鼠，他就势必只能生出穿山鼠啊，他不能跟其他宝可梦生出其他东西啊。没疑问的各位拜，好，拜拜。帮我给你哦，母的，好，这只是可以练的喽。你那只就是，反正他不吃攻那个特攻，你就可以拿来练了。好，感谢你的原路杀，感谢你的玩家 ID， 我们感谢你啊！你叫 Ruby 哦，我跟我一个啊，好像认识人也叫的一样的名字啊。可以一公一母也是可以啊，你要吗？来啊，给你啊。好，感谢感谢感谢。我昨天本来找说那个跟我交易的原地起飞在哪一段，找不到，然后算了，不找了。交易到一半原地起飞，检查检查，验货验货。你总是防御不好的啊，没事啦，反正。拿来放 ID 的，你放这里好。那这只我放生咯，感谢你。不行，我要留母的。动。等一下我们去抽奖，我不知道我今天抽了没。来去地底探险，赶快去玩，超好玩的。你去兔窝 DC 啊，丢他们去跑啊。欢迎来到最好玩的游乐设施挖矿。那关于如果前期有你喜欢的雕像，你可以看说你要不要再晚一点通过主线。因为我那时候在地里只挖了前三天嘛，拿到一个娟娟儿的雕像，
那后面通关之后，我就再也拿不到君君的雕像了，被太多其他新的宝可梦盖过去了。把这个打完，我们去偷一下铜镜怪。有要的都可以进来。你说有5V 原路杀吗？应该没人要了吧？他们现在都在各付各的蛋跟做自己的事。那怎么讲？就是热门的，很多人都在养了啊，像原路杀，感觉也是有人在养。然后阿扎什么阿扎，拉鲁拉斯伊布那些都是热门的嘛，会有人养，所以到时候就是捡他们剩下的。像我就蛮开心，我的队伍是大家平均分给我的，像经验还 1.5 倍。然后又带着大家去冒险的感觉。原本我那一只鸭嘴宝宝吧，是小雨给的啊。然后进化成鸭嘴火兽之后，就送给泡芙。遇到泡芙宝可梦，抓它。你看看他身上会不会有什么天气球还是气象球，那招就是遗传技能。不小心按到，没事啦没事啦没事没事。木木，你都不用上课的吗？为什么这两天下午都有看得到你？啊，这是今天这应该开台的第二箱了吧。哇，来来来来来，各位各位，有没有完美 ending 就是看这一批了。完美的 ending， 你可以跟我拿卷卷耳了。好，你那个专属密码等我。等一下继续上传记录档，继续播，然后看我的迪士尼，要把看小鱼给我的迪士尼影片啊，完美的 ending。这个 ending 是去拿卷卷的，玩转圈圈。我觉得穿山鼠敷比较久，比玛丽露还要久，因为玛丽露是3000多步还是2000多步，穿山鼠是5000多步，然后敷的感觉又感觉比玛丽露还要久。好，继续下班下班啊，不对，小鱼，我观察你说很无聊，你又要面对那群小学生，不是小学生啊，那群学生。好 ，M 我来了，不啦不啦，我还没哦，白痴，是我下班哦，白痴，抱歉，我以为是你，你会无聊、哦，那我不休息陪你好不好？那我就不休息了嘛。你没关台的意思啊？你没关台，他还是要需要面对啊，我知道啊。但是有东西陪他，他才不会无聊啊。你是哀木欸。
谢谢 M。哇，好可爱哦！以后会不会配色跟布布很像的兔子啊？我希望，我希望哦。你还有什么东西要给我吗？没了吧？没了。我在吃爆炸贵的盐水鸡。哎，你干嘛跟我喊穷？知道钱都去哪里了吧？哎，不是，不是，不是。我在这里。好，火焰拳。然后这一批放生。那我们去偷一下啊，偷偷偷！哇，我们偷到一个金属膜，再来关台吧。哎、欸，肚子里，哎，多陪小鱼啊，拍个三分钟，会不会关台就看这个金属膜偷不偷得到了？嗯，哎呦呀，哈密果，用这个好了。哎、欸，不行，我要关掉声音了，我听不到歌，白痴哦、喔！又嘶嘶声，恶病。在上面一点。啊，怎么是你？两金刊集，要加班。哎，不是要你，不是要你。你晚一点，你晚一点，你是等伸出色尾之后才要的。不是啦，按错了。不是你，不是你。不要把我的色围的水位弄走，拜托。
不是你，等一下好不好？不要，我生那么久的蛋，是会水，嘴会被弄掉，我会不开心哦。哎、欸、呀，只剩下你了，是不是啦？妈呢啦？爱谁啦？要连锁小火马没有啦？要休息了啦，连锁晚上再连好不好？等升到社围，没有要连锁小火马的前提是我们要先连锁到，不，我们要先升出社围的穿山石。我不能做事做一半。不是啦，不是在叫你啦。等一下，铜镜怪是休息了哦。啊，怎么之前遇到一大堆？你当初在附近遇到小火马的？啊，也就这边只有小火马、啊，栗子。栗子就只有这边有小火马、啊。检查图鉴，我不信。打报告去，繁星拜拜。好，大家拜拜，不啦，拜拜。铜镜怪。哇，这一条啊，有啊，你还在啊？还是你又是角落生物？啊，不，按错。哎、欸，他有不变之石哦，他有机会带不变之石，我帮你打一下好了。来，就怕。他直接死欸，没有，没偷到，没偷到，跑，不想要连他，打他太烦。欸，我不知道，现在对游戏不熟，没事没事没事，我跟你讲一下而已，就是这边是遇小火马的地方，所以晚点我有设围的话，就会来这边一直刷，就不要晚点我要刷小火马给我铜镜怪，我气死！我那时候第一个连锁的宝可梦就是铜镜怪啊，那时候是因为要连锁它，然后去打它的那个金属。安安，看来这个加班有点漫长啊。亲一下，亲一下，嗯嘛，没有了，抱歉，抱歉。噔噔噔。啊，是三连的，一定有一键三连。歪了，歪了，歪了！我要穿袜子嘞，好冷哦、喔，我现在手脚冰冷。还是这边比较常遇到小火马啊，图鉴是说小火马都在这边生啦。
来这边浪费喷雾的。你哪天被抓走都不意外，你来救我，好吗？你来救我，不能说我不认识你之类的话。小鱼，我认识你，记得来救我。赎金应该不会很贵啦，我之后会努力赚钱，去你的店里面打工。不行，我又想尿尿了。两步，他会说他平常都是这样子对我们的，我们习惯了。来了，各位，金属魔，要打一个就爆哦，53%而已哦，83%而已哦，小偷，没有要抓他啦，用偷的就好了。哦、白痴哦，是抓我，我也是抓这个嘞。你要跟警察说，他都逼迫我回叫他宝贝，对，我要被抓了，到时候他进来救我，没了，完美的 ending。 我看一下有没有金属，哦，哇，剩一个，我想说不行，身上至少要留一个。为什么要抓我？因为他很想看我被抓，这不是，这就是原因，没有什么理由。他只是想花钱把我赎出来而已，他没有，他钱太多没地方花，他花在我身上的钱就只能这样子，你懂吗？他想说你钱花在我身上，但他想用这种方式花在我身上。估计他等一下想打傻眼之类的，不然就打我穷。你怎么那么懂我啊？也是小雨常讲的啦。你也太了解我了，靠腰，我怎么不了解你？怎么可能不了解你呢？我想这世上除了老居跟你妈，还有你家的猫跟你妹，再来最了解你的应该就是九口了，轮不到我，我认识太久了。对啊，你看，
脑子都是你的形状，你的话。你看吧，你就是逼我讲这些话，来害我被抓走。你这个杀人凶手！不是啊，小红马你太多了吧？你那是跑出社会我会哭啊。对，我也想九口。哦，最近有看到他 IG 上发文呢、欸。我的 Switch 会员是九口给我的啊。所以我真的很感谢你们，你看 Switch 是 Joko 帮我的，然后那个迪士尼是小鱼嘛，那再来11月的话有老 G 给我的游戏片。所以我才一直讲嘛，讲了几次我就真的说很感谢你们齁。你的也是欸，哇，我们都叫就口妈妈了欸。战术开车，什么战术开车？欸，不出欸，不出欸，不出欸，不呢不出呢。我六九，你在打什么东西？哦，白痴哦！你是说影片的战术哦？欸，孟特欸，是什么的孟特？小火马吗？啊，怎么是这只的孟特啦？小火马是会数哦。好啦，抓一下啦。你有个梦想，你是个梦想的小拳石。暗之死看到你，还不会放过你呢！暗之死，什么特色？好哦。梦想区在哪？你有梦想吗？这里可以射射。梦想，梦想在这。八点有巧克团吗？没有，没有。人老了不能跑，不能玩巧克团。人老了，打架打不动了，会打输观众，打不动，会打输观众，哇，押韵押韵。想尿尿，他不给我尿。我每只有。狮子油，痛心痛飞，我眼泪流。欸，小鱼应该有听过这首吧？那个叫什么？韦小宝。我每只油啊，狮子油，痛心痛飞，我眼泪。这是什么热风？我刚玩鹅鸭，然后我家人叫我然后。你不用上班上了，你不用上课的吗？没听过，好吧，好吧，好吧。不用 QQ 啦 ，No Q No Q。哎，哎，哎，可以这样子的、哦。哎、欸，我穿过去哎、欸，会这样子哦、喔，看一下啊、喔，
哦，原来可以哦，好吧。哎，我想说，我怎么那么苗条啊？那子杰哪一边呢？啊，都用抓的啦，小偷太危险。恭喜雨恋下班，恭喜恭喜，我还没加班，我在加班。太纤细了吧，我不知道啊，刚刚也是第一次遇到过。然后那些有在连锁的，哈，菜逼吧，你现在才穿过去。等一下，这只是在草丛外吗？这是草吗？这撞下去有问题吗？嘿嘿，我一直遇到 bug 啊。我要在哪边？这里。然后我旁边。你干嘛？没准你出二 V 的出来。你干什么？干什么？干什么？要学水里。你干哈？你干哈？不要踩那边，我发现那边好像会断。哦，你的梦特是要干嘛？有误，帮我。二 V 攻击特工。了不起！到底什么？到底什么？到底什么？嘿嘿！欸，我很怕出闪呐，你不要给我出闪哦！拜托你了，求你了，我从来没有那么不希望出现设围过。欸，有金属膜欸，特性重金属，我看特性金属药物。好了，各位，我们关台啦。我们带的用打的，好，都用打的，用偷的把它偷出来。大家晚点见啦，各位晚安，我们打到断掉为止吧。辛苦了，不会不会不会，谢谢你们下午的收看来陪伴我。不过真的很冷欸，天哪，怎么有感觉有风吹？啪啪！欸，不要连了啦，连好恐怖哦！只有雾，放回包包。我不连了，我不连了，我不连了。万一连到我会哭出来。城镇地图。好了，就这边了。感谢各位今天下午收看啊。那晚点，我们继续来孵衬衫鼠，继续聊天好吗？就是聊天台了。
孤单是假的，聊天才是真的，好吗？好啦，我会休息啦。你是叫我今天不要开吗？哎、欸，那个昨天抓蟑螂的影片上传了哦、喔，等下去看吧。那大家晚安啦，拜拜拜拜拜拜。哎、欸，我看小雪有没有开哦、喔，把你带到小雪那边去。小雪有开，他有开，那我们去小雪台吧。都在玩什么？弹射世界啊，我们前往小雪台吧，各位兔仔。好啦，可以去挂台就挂台啊，可以留下就留下，那我们就到这边啦，各位晚安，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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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